大家好，感谢大家对光盐宝贝的支持。今天呐，哇，咱们这里有很多种奇趣蛋，哇，都有什么奇趣蛋呢？有海绵宝宝的、健达的、健达魔法蛋、米奇的，还有猪猪侠的、熊大熊二的，还有灰太狼的海绵宝宝。哦，总之啊，有很多种奇趣蛋。那今天这些奇趣蛋里会给咱们带来什么好玩的玩具呢？让咱们一起来揭晓一下，开封。好，那下面呢，就咱们一起来开封一下，看看有什么好玩的玩具。哇，这么多，咱们都能拆完吗？哇，咱们能拆多少就拆多少，看看。哇，首先咱们来拆哪一个呢？这么多。哇，咱们随便的选一个吧。先来拆一个健达的吧。这有一个健达的奇趣蛋。健达的这里头呢有好吃的巧克力，哇，非常的甜美香甜。健达的巧克力呀，非常的好吃。那咱们来看看这个里头的玩具是什么。我看到了，好像是一条美人鱼。看看，哇，真的是一条美人鱼，对不对？咱们把它安上。好，看看一条美人鱼多漂亮啊！非常漂亮的美人鱼，头发呢也非常的漂亮。好，咱们给放一边。那下面呢，来拆个什么呢？哇，这个是海绵宝宝里的谁呀？咱们来看一下，它这里头，哇，这里头啊有糖果。有一辆摩托车。哇，这辆摩托车太漂亮了！哇，是一辆黑色的摩托车，看看它的座椅多宽呐！后面还有椅的，还有后备箱。哇，非常漂亮，它的前把呢也会动。哇，后面的灯也很漂亮，是不是？非常漂亮的一辆摩托车。哇，好酷的摩托车呀！好，咱们给放这儿。这里呢还有它的粘贴，好多粘贴呀。好，咱们再来拆一个，哇，拆一个熊大的吧，看看熊大的里头给咱们带来什么了。哇，这个熊大里头呀有两个，这个呢是，哇，是饼干，它这里呀给咱们带来了饼干。看看这个玩具呢，哇，是熊大和熊二哦，哇，它俩好小啊，看看是它的毛呢，咱们都能看到，是不是啊？哇，做工非常的好。像长毛了一样，跟真的一样，是不是？熊大、熊二，哇，他俩一块儿出来啦。好，放在这里。再来拆一个小羊咩咩的，真是一只可爱的。这里呢有巧克力。看看这是什么？哇，是一只小乌龟呀！看看，哇，是一只金色的小乌龟，哇，好漂亮啊！乌龟底下，哇，上面
很漂亮的一只小乌龟。好，咱们再来开一个什么呢？哇，这里来开一个这个神奇魔法蛋吧。看看这里头给咱们带来什么？哎呦，这里头哇这么多呀！哇，有这么多的巧克力。哇，有蜜蜂的、七星瓢虫的，还有小鱼的巧克力。哎，咱们来看看这个玩具是什么呢？哇，玩具是一个车。哇，这是一个什么车呀？咱们得先给它安装上。哇，这辆车很特别呀，它没有盖儿，只是露天的一辆小汽车。哇，这个谁能坐上去呀？看看熊大能不能坐上去。哇，这个车太小了，熊大坐都有点小呀，他都上不去。哇，那得多小的一个小人才能上去坐呢？咱们看看咱们这辆小车，哇，非常的好玩，对不对？一辆非常好玩的小车。好，这样放这里。再来看看，哇，咱们来拆一个大大的吧。这是一个格格吉祥的蛋，哇，格格吉祥。哟，这里头有一个这么大的糖果呀，这个糖果一定非常的好吃啊！我都馋了，但是呢，太甜了，不能吃。哎，咱们看看，哇，得到了一个小芭比娃娃，哇，这个小芭比娃娃真漂亮呀！她穿着一双小红皮鞋，穿了一件小裙子，而且呢还是露肩膀的小裙子。哇，头发也很漂亮，眼睛大大的，真漂亮的一个小芭比娃娃，太漂亮啦！它还可以坐下呢。大家好，看还可以给大家打招呼、挥手。一个非常漂亮的小芭比娃娃。好，还有哪个没猜过呢？再来猜一个这个笑脸的吧，看看这个笑脸的给咱们带来了什么？噔噔噔！哇，是跳跳虎啊！是可爱的跳跳虎呀。这个跳跳虎，脖子上怎么了？脖子上好像是坏了，它给粘了。然后呢，这里还给咱们带来了糖果。好，又得到了一个跳跳虎。还有这么多蛋，咱们来猜哪一个呢？猜一个猪猪侠的，这是菲菲。来，菲菲，咱们看一下。看看，哇，这里头呢，给咱们带来了，哇，这是什么呀？是一个果冻布丁，这是芒果味的果冻布丁。哇，这个果冻布丁一定非常好吃，这么大呀！这里有粘贴，还有卡片，一个卡片，这个是粘贴。这是超人墙，对不对？还有超人墙，咱们给它拧下看看。它是上弦喽！哇，会转圈啊，这么能蹦啊！看看呀，这是超人墙，蹦得非常快哟！好，咱们给它放在这里，看看
还有点时间呢，咱们还再猜一个，只能猜一个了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呢。哦，咱们来猜哪一个呢？哇，这有一个小狗狗的，这是一个笨笨倒的不倒翁的狗狗。那它本身就是一个玩具蛋，那它的这里头呢，会给咱们带来什么呢？让咱们一起看一下。哇，是一辆车，诶，是托马式的车，还有糖果。来，咱们看一下托马式的车。呀，它跑得非常的快。哦，是一个会翻跟头的托马斯啊！哎，它又给咱们翻了一下。哇，哎，这有点施展不开，对它。但是呢，它会翻跟头，翻完它又起来又走喽。呀，这个托马斯的车挺好的。哎，又翻了。哇，又翻起来喽！非常棒的一个托马斯的车。好了，今天呢，因为这些蛋太多了，咱们不能一下全猜完，时间的关系呢，咱们今天呢只能给大家猜这些了。看看咱们得到了什么玩具：摩托车、乌龟，小芭比娃娃，还有呢超人墙，还有小汽车，还有呢美人鱼，还有跳跳虎和熊大熊二。今天得到了非常多的礼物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今天呢就给大家猜到这里吧。感谢朋友们观看我们的视频，喜欢我们的就请订阅我们，我们是光盐宝贝儿。接下来的每一天都会给大家带去不同的惊喜和玩具。进入我们的空间呢，更会看到更多更好的视频。好，下次再见。